这是我第一次拍 YouTube 影片，希望大家多多支持我哦。今天拍的是淘宝开箱。在 MCO 期间呢，因为没有事情做，然后不是就天天在手机那边刷淘宝，然后就拜了这么多东西回来，虽然感觉很少的样子。我就开箱吧。我开箱第一件，这是什么？最近呢很迷韩剧，所以很想跑韩风的衣服，看就不试穿了，就这样子吧。再来第二个，不绣的长裙，也是很韩风的感觉。OK， 哦，这个是气球，因为呢最近呢跟了我一些38的朋友说要去野餐，所以我们就买了这个气球，吹一个试试。它里面有彩片的亮片，哇，好鲜啊！好吧，放过吧，就是这么无聊，好吧？那我也忘记多少钱买的，就这样吧，再见。来下一个，真的很小个哎。这个呢也是要去野餐用的，放蛋糕在上面，可是没有想到它这么小个，好吧，再见。这个是什么呢？是最近抖音很红的腮红哦，它有一边是腮红，一边是高光，怎么开？哇，你看它是这样子的，完美。再来下一个 ，OK， 这个再见。这个我知道，这个最近很红的Color Key， 哇，开一下香，超大扇了，简直，最近太火了。这个抖音哦一直在做广告，所以被它种草了。这个广告打得可凶了，你看人家的包装，闭嘴亲我，简直了。这个颜色太美了，而且上面是猫头鹰的图案，又有一个口红进入我的口红箱，太完美了。再来下一个，这个是什么？麦克风，就这样子。再来下一个，我又买了一个眼镜，黄色的，我有一个红色了，现在进来一个黄色的。哇哦，这个都是拍抖音用的装逼。再来下一个，这个是最近很红的姿色佳，这是它的遮瑕膏。OK， 搞定。下一个，懒人素妆美印，我也不知道我哪一个脑筋手电了，然后去买了这个。因为后来不是去看了很多小红书啊，全部都在说这个东西很烂。看一下，蛮大个的，看里面有什么。还有给3对的眉印。超难开的，终于开到了。然后它的颜色，我买了巧克力色的。下一个，来看下一个是什么？因为那时候买的时候有优惠，然后就买1送1，姿色佳的粉底液。那我们来开一开看一下。哇哦，还好没有破哎，很大瓶。好吧，就这样。下一个是什么？是衣服，很酷的衣服。好像有点大件呢，真的有点大件。它后面是这样子的，然后这些星星呢，晚上会有夜光。可是我买大了，明明是 L 啊，可能它是大码的吧，算了吧，就这样吧，也能穿。下一个，衣服也是衣服。你看星期日，然后后面是写星期天。Oh my god， 恶心的周一又要来了。对的，每天周一要上班就很烦。OK， 这个很满意，再见。下一个，感觉也是很大件的样子，是什么呢？看前面只是很普通的黑色 T 恤，对不对？点在后面，噔，
全幼儿园最戏精，噔，我就是戏精，噔，好吧，再见。OK， 这一箱开完了，下一个来，哈哈哈哈，终于开到下一个了。我看这是什么？我好像知道这是什么了，这是我最期待的，希望它不会让我破坏我的幻想。我发现好多破坏了我的幻想，想象总是美好的。哇哦，你看，啊，包装就很美了，天哪！这个是思维科的化妆刷，有送了化妆包，有一股味道，没事。你看，天哪，是绿色的那种墨绿色。让我开一看，它里面总共有几把我忘记了。看这个毛多么的软，哇，太美了！就算不会化妆，收藏也很开心。这个就是我的收藏品。OK， 下一个，噔噔噔噔。哦，这是那时候我买了一个短版的放电话的，加上这个来，就可以这样子拿着拍了。好了，下一个，这个是耳环，最近很流行这样子了，就是你下面戴着，然后挂在上面这样子，真美。好了。完美，下一个，我买的全部是小样的。我买了2支眼线笔，很便宜而已。我也不是很厉害化妆，所以就随便买了一个。我是看着它的图案很漂亮才买的，它是大理石的图案。哇，你看这个图花纹，我主要是看它花纹才买的。看一下它的笔好不好用，反正它好不好用我也不知道，画到就行，就这样。好了，下一个，这也是耳环。它也是这样子的，我也是挂在上面的。OK， 就这样。下一个，我买了一条长裤，搞定。下一个，最后一个了，噔噔噔噔，后面还有2个啦。连身裙，还好没有很长，因为我长得太矮了，要是太长的话又感觉很奇怪。好美，就这样。下一个，到这个。天哪！哈哈哈哈！开小灶，肖战代言的开小灶，这是送给人家的，因为有一个人真是太迷肖战了。我的朋友可能就想要这个东西，可能不想吃里面的东西，是这样的吧？下次送给他，对的。这么大的箱子就装这2个东西，好吧？就这样，结束。最后一个，天哪，好重！开完这边就结束啦。因为呢，我的衣服折起来，然后呢，它就会很皱。你看这个衣服，它也是很皱了。可是呢，我就在淘宝找了一个这个，淘宝是万能的，你要什么有什么。然后我就买了一个小小的那种熨衣服的，因为我现在也不懂要怎么去用它，下次再研究它。到了下一个是什么呢？哇，太美了吧！不知道会不会碎掉嘞？看一下，没有碎哦，太美了。OK， 就这样，下一个，这个是野餐布。我们真的准备好想要去野餐了，可是 MCO 还没有结束，所以野餐的东西还是下次再想吧。那下一个野餐是很积极的，所以呢，我们在淘宝真的看了很多野餐的东西，除了那个篮子没有买之外啦，因为真的觉得那个篮子太占位哦。然后我们就没有买那篮子，而且那个篮子也蛮贵的，就觉得不值得，也不会再用第2次，所以就讨论不要买了。我们就买了雅花。下次呢，要野餐的时候再把它弄出来，弄好吧。看下一个，这是衣服。反正我这次买了很多那种 T 恤，因为我感觉我没有 T 恤穿，就买了很多。其实可能很多的，我自己不知道而已，就觉得自己没有衣服穿，然后就买了很多。
OK， 哇，超级可爱的。这个也是一样的，可是我买的这个图案是不一样的。就这样，再见，下一个。这是安全裤来的，我就这样。好了，不要看那么多，就这样，下一个。抖音不是一个很红的刀小刀吗？然后他穿的那个衣服，它有弹性的，应该还是可以穿的吧？是再见吧，再见。下一个是什么呢？哇哦，我也不知道是什么，看一看。我买了一个西装外套，我不知道是不是我脑子短路了。好大件哦。好吧，想象永远都是试穿一下哦，感觉小孩子在穿大人的衣服。就感觉我在偷穿我爸爸的衣服，虽然我爸爸没那么瘦，好吧，没事，再见。OK， 到最后一个。我知道了，我买了一个朋克的衣服，看看这个皮衣。天哪，它有一股味道。OK， 就这样结束啦。感觉自己有点在自言自语，我好像也不知道我自己在干嘛。好吧，结束了，再见。